你还在发什么愣？曼曼出了车祸，脾脏破裂，大出血。你是万安医院最好的胸外科主烧，你赶紧去救她！温医生，求求你救救我！我知道你因为阿辉生我的气，可我不想死，只有你能救我。温医生，江小姐可是刚拿了金院奖的影后，只要你马上给她动手术，费用绝不是问题。你要是见死不救，你承担得起网上的舆论吗？我手上有另一台手术。你疯了吗？他失血过多，随时会休克。你说你要去做别的病人的手术？那是一位72岁的退伍老兵，他的心脏搭桥手术已经因为各种原因推迟了3次。他的身体条件绝不允许再给任何人插队让路。曼曼现在是急诊，急诊有急诊流程，通知普外、创伤外科、麻醉科联合会诊，按出血风险走绿色通道，立刻安排匹配手术团队。如果生命体征不稳，先行抢救，不等任何非必要人员签字。江曼不是没有医生救，她只是不能踩着别人的命插我的队。温医生，你这是在推卸责任。江小姐的命是命，别人的命也是命。你终于露出真面目了，你就是嫉妒曼曼，你怕我在乎她，所以故意不救她。阿恒，别怪温医生，都是我不好。如果我死了，你也不要恨他。前世我就是在这里，被他们逼着放弃了那台老兵的手术。温新月，你今天要是敢走，我不会放过你。陆恒，江曼会有医生接手，但你如果再妨碍医疗秩序，我会让保安把你请出去。还有，从现在开始，不要再用陆太太3个字压我。在这家医院，我首先是医生，不是你们爱情故事里的垫脚石。温主任，病人已经推进去了。按原方案开始。是。上辈子你们毁了我，踩着我的尸骨相爱。我的手术刀只救按规则该救的人。这一切都开始于那天，2024年9月17日，这一天我记得清清楚楚。前世我丢了工作，陆恒和江曼的婚礼请柬成了压垮我的最后一根稻草。可现在我醒了，醒在了一切噩梦的起点。温医生，温医生，急诊来了个重伤患者，车祸，多处骨折伴内脏出血，情况很紧急。温医生，您没事吧？脸色不太好。伤者什么情况？送他来的是您爱人陆恒先生。伤者是谁？江曼，而且他指明要您来做手术。江曼出了车祸，情况很严重，脾脏可能破裂了，你快帮他看看。上辈子这个时候，我满脑子都是为什么，后来我全都知道。陆恒，你先松手。温医生，求你救救我，我不想死，只有你能救我，求你了。满分10分，我给9分，扣1分是因为眼泪流得太均匀。我手上有另一台手术。江小姐，
根据您的情况，我建议您联系其他医院。温庆之，你在说什么？他的情况这么严重，你说你要去做别的手术？对，那是一位72岁的退伍老人，心脏搭桥手术已经推了3次，他的身体条件不允许再等。可是，陆恒，他的手术危险系数很高，但不是没有人能做。京城3甲医院多的是好医生，转院来得及。而那位老人已经等了3次了。清月，你让一下。上辈子你们毁了我，这辈子不好意思，我的手术刀只救按规则该救的人。这台手术没有任何关注度，甚至连家属等候区都只有1个人。器械准备好了吗？全部就位。开始。手术成功。温姐，你今天手感也太好了吧？那个血管问接速度比上回快了1/3。上辈子失去工作前，我几乎天天泡在手术室，那些技术，那些记忆，全都带回来了。温医生，我爷爷手术很顺利，老人家正在恢复室观察，情况稳定。谢谢温医生，谢谢您。不用谢，你爷爷为国家拼过命，这台手术本来就不该让他等这么久。温清月，你做完了？做完了。江曼现在在急诊室，血压一直掉，转院最少要40分钟。我说了，让他另请高明。你到底怎么回事？你也是医生，你知道他现在是什么情况？你不是做不了，你是不想做。陆恒，你跟江曼是什么关系？什么意思？你今晚为什么会跟他在一起？一个当红影后，深夜出车祸，第一个出现在现场的不是司机、经纪人，也不是交警，是你。你把他从车里抱出来，身上全是他的血，开着你的车直接送到我所在的医院。这个剧本是不是太巧了点儿？我路过那里，看到车祸就停了下来。任何人看到那种情况都会……你的公司在城南，家也在城南，车祸发生地点在城北环山路，你深更半夜出现在城北环山路，然后恰好看到了江曼车祸。你是不是走错路了？温清月，你到底想说什么？上辈子我在他的眼睛里见过很多东西，唯独没有愧疚。我没什么想说的，你去陪你的朋友吧。荷西，安排一下郑老的术后数据。好的，温医生。去吧，去找你的影后大美人。这一次你保不住她的命，也保不住你自己的脸面。上辈子这个电话我接了，婆婆在电话里说我是陆家的儿媳妇，代表陆家的脸面，该做的事就要做好。后来被网暴被开除，
婆婆冷漠地说：“都是你自己医术不精，怨得了谁？陆家可丢不起这个人，这次谁的面子也不给。”温医生，求您了，江小姐情况在恶化，血压已经掉到70、40，再不手术真的撑不住了。联系其他医院了吗？刘正清主任赶不回来，陈建华教授在做另一台手术，我们能找的都找了，现在最快能上手术台的只有您。他不是演戏，如果江曼真死在这里，他这个经纪人和整个经纪公司都要被江曼背后的资本方活剥一层皮。我帮你们推荐一个人。台志恒，本院消化外科副主任，脾脏手术做过40多台，成功率95%以上，技术过硬。那为什么之前没人提他？因为他今天轮休，不在医院。但他家离这里15分钟车程，你现在叫人去接他，20分钟内可以到手术台。江小姐的脾脏破裂程度如果是2级或3级，台主任完全可以处理。你是要继续在这里跟我磨，还是现在就去打电话？上辈子，朴志恒也在候选名单里，但因为他轮休，没人想到叫他。所有人的注意力都放在影后指名要温清月这件事上，然后我就被推上手术台，当了一回冤大头。这辈子我不当了。排场挺大，脾脏3级破裂，还行，能保，准备手术。我不要他，我只要温清玉来做。我了解过。温清玉是这家医院胸外科手术成功率最高的主治医师。我的情况这么严重，我有权利选择最好的医生。这不是你选不选的问题，那就是你的水平不够的问题。爱找谁找谁，反正不关我事儿了。大半夜把人从被窝里叫起来，结果嫌弃我水平不够。行，你水平高，你自己做。别碰我！你们那位大明星说了，我水平不够。那我回去继续睡觉了。上辈子，江曼也是这么做的。当时我以为这是对我医术的认可，后来才明白，是因为我是陆恒的妻子。可惜，这辈子剧本改了，编剧换了。清月，太和医院的方佑林主任同意接手了，救护车正在过来。但是转运过程有风险，方佑林说他到之前需要有人先帮他做一个紧急腹腔穿刺减压，控制出血速度。这个操作陶志恒能做，他走了，叫他回来。叫不回来了。何西去追了，没追上。陶志恒说，让那位大明星自己拿手术刀割自己。其他值班医生呢？能做腹腔穿刺的都在手术台上。今晚急诊特别忙，连着来了3台急症，你是唯一一个空着的。这个男人长得确实好看，眉骨高，鼻梁直，下颌线能割伤人。可惜，好看的皮囊底下是一颗烂透的心。那是一个简单的穿刺操作，很简单，你5分钟就能做完。做完之后呢？救护车就到了，方佑林接手。我救他不是因为你，也不是因为他，是因为那张病床旁边还有其他急诊病人。他的出血如果失去控制，急诊室的资源会被他一个人耗光。我是在给其他病人腾资源，听懂了吗？温医生，我就知道你会来的。谢谢你。
引流管留着别动，救护车马上到，后续交接你看着，有问题联系方幼林主任。好的，温姐。从进入急诊室那一刻起，录音就在运行。这一次，谁也别想再泼我一身脏水。凌晨3点半，急诊室灯光依旧刺眼。我第一次觉得加班也没什么不好。江小姐，手术很成功，脾脏保住了，但摘除了一部分。接下来3个月，你必须完全静养，不能拍戏。而这一切的导火索，在我看来，是那个人的拒绝。胜哥，曼曼，你好好休息。那个温清月，我要她好看。他太了解江曼，表面温柔无害，实际上心眼比蜂巢还密。我们正在核实。院长让我问问你，实际情况到底是什么样的？实际情况是，温清月当时确实有另一台手术，郑怀山的心脏搭桥，2台手术时间冲突，温清月选择先做已经排期的那台，之后他推荐陶志恒接手，但因为一些沟通问题，陶志恒没有上台，所以严格来说，温清月没有违规，没有手术排期记录、患者知情同意书、转诊建议，流程全部合规，而且他后来还给江曼做了紧急穿刺减压。但舆论不吃这套，他们只看到医生拒绝救人6个字。先让温清月来说明情况。公关部准备一份声明，暂时不发，先看看舆论走向。温大夫，情况你都知道了？看到了，热搜第7。你有什么要说的？我有全程录音，从接到急诊通知开始，我到完穿刺操作离开急诊室，全部有录音记录，包括江曼拒绝陶志恒主任的原话，逐字逐句。他的原话是：陶主任水平不够。你是提前录的音？对，医疗纠纷频发的大环境下，录音留存是对医生自身的保护。事实上，这不是什么习惯性操作，我纯粹是因为重生了才这么干。但这话说出来就太诡异了。你先不要外传。如果院里顶不住压力，准备让我背锅的话，麻烦提前通知我一声，好给我留点时间联系媒体。我不会亏待我的医生。温姐，微博上那些人太过分了，满嘴喷粪，他们根本不知道当时是什么情况。别急，我怎么能不急？你看看那些评论，什么冷血医生见死不救，你明明做了穿刺的。让他们骂啊，骂得越狠越好，骂得越狠，反转来的时候打脸就越疼。上辈子我是受害者，这辈子我准备当一回导演。温姐，那我该做什么？什么都不用做，等。文姐，你到底怎么得罪尹红的？没得罪，就是他看我不顺眼。文姐，你倒是发个声明辟谣啊！你有录音的，你怕什么？不到时候。那什么时候才到时候？
等他出第二招。江曼这种人不会只打一次，第一次是让营销号试水，第二次才是他真正下场表演的时候。温姐，江曼发长文了。念。这几天躺在病床上，一直在想要不要说这些，但有些话如果不说，我觉得对不起那些关心我的人。车祸那天，我真的以为自己要死了。被送到医院后，我唯一的希望就是那位温医生能救我，因为我了解过他的履历，他是最好的选择。但他拒绝了。我理解每个人都有自己的选择，但在那个时刻，被拒绝的感觉真的很绝望。后来紧急转院，路上的每一秒我都觉得自己在死亡线上挣扎。我不怪任何人，但我觉得一个医生面对垂危的病人时，是不是应该以生命为先？评论已经30万了，全在骂你，还有人说要来医院堵你。行文流畅，用词精准，煽情节奏比他上一部电影里那段口白还好。温姐，走。去哪儿？去科室借台电脑。干嘛？写回应。你终于要回应了，你不是说不到时候吗？现在到时候了。他先出了第二招，棋下到这一步才有意思。温姐，你有计划对不对？温大夫，你终于周主任，我写了一份情况说明，发在医院公众号上，以医院名义。你写的？台志恒知道吗？他名字被写进去了。我问过他，他的原话是：写，往死里写。那个大明星侮辱老子水平不够，这个仇我记一辈子。那行。还有一个事儿，这是录音文件备份，原件已经公证过了。公证过了？昨天去的。这个女人不简单。发吧。需要我改哪里吗？不用改，措辞比我们公关部写的强多了。温姐，你看这条，还有这条，建议影后把演技留给荧幕，别用在咬心，都别用在控诉医护人员上，神评论啊！温姐，你怎么看起来一点都不高兴？别高兴太早。为什么？江曼这种人，越是被打脸，越是不择手段。而且，他手里还有一张王牌。谁？陆恒。喂，回来吃饭。今晚不回了，值班。温清月，你发的那篇声明不是我发的，是医院发的。你知道我在说什么？我知道，但我不太理解你为什么生气。你把江曼的名字拖到舆论里，他先拖的我。他刚出了车祸，还在恢复期。所以呢？你就不能大度一点吗？大度，上辈子大度的救了他，大度的忍了术后抹黑，
大度的一步步退让，直到退到坟墓里。陆恒，我想问你一个问题。如果今天在急诊室里的不是江曼，是一个普通老百姓，你也会这么急着让我去做手术吗？想清楚再回答。晚安。上辈子我也在这张床上看过这片水渍，那时候我在哭，现在我在笑。离婚协议还是诉讼？先写协议，他不签再诉讼。有没有过错方，比如家暴、出轨？上辈子陆恒和江曼的事，我死后才完全确认。这辈子目前还没有实锤证据，这些能说明很多问题，但在法律上还不够，正在搜集证据。但无论有没有出轨证据，我都要离。财产情况？婚房是陆家的，写陆恒名字，车是陆恒买的，婚前财产协议有，我签过。也就是说，你基本分不到陆家的钱。我不在意，我不是奔着钱去的。上辈子我连命都搭进去了，要钱有什么用？这辈子我只想干干净净的抽身，然后看着他们自食其果。上辈子没有这条短信，因为上辈子我没有反抗，没有反抗的人不会引来同盟。协议我会尽快出，你考虑一下子女抚养权的安排。温医生，我在江曼身边做化妆师做了1年多，她平时对人挺好的，至少表面上挺好的，但有些事我看在眼里，一直不敢说。他和您的先生，我有一次在化妆间里听到他打电话，声音很小，但我刚好在隔壁隔间。他叫那个人阿恒，阿恒，陆恒的小名，只有很亲近的人才会这么叫。陆恒曾亲口告诉我，这个名字只有他妈妈从小这么叫过，所以要么是陆恒的妈妈在叫他，要么就是陆恒把这个名字告诉了另一个女人。你记得是什么时候吗？大概4个月前，金渊奖颁奖典礼前后。4个月前，也就是说车祸之前他们早就在联系。还有别的吗？还有一件事可能更重要。是陆恒，他旁边的女人戴着口罩和帽子，只露出一双眼睛。江曼，这是2个月前我跟江曼去新城做杂志拍摄时拍的。当天晚上她说身体不舒服，提前回酒店休息。但我出门买宵夜的时候，在大厅看到她，就随手拍了一张。当时我不知道那个男人是谁，后来看到新闻文里您先生的照片，才认出来。可以把这张照片发给我吗？可以。你为什么告诉我这些？因为我看到网上那些骂您的话，觉得太不公平了。而且江曼她对我也不是真的好，上个月我不小心弄花了她一张海报妆面，她让盛哥扣了我半个月工资。我知道这样做不太厚道，毕竟他是我的老板，但我就是不想看他继续欺负好人。谢谢你，你帮了我很大的忙。我在这里住了2年多，从来没觉得这里像家。你今天怎么……坐下吃饭。你吃完了，我有个东西给你看。
什么意思？字面意思，我要跟你离婚。温清月，你到底在闹什么？我没闹，协议内容你看一下，不涉及财产分割，婚前协议怎么写就怎么按，房子车子都是你的，我只带走自己的个人物品和工资存款，干干净净。因为江曼的事儿？不全是，那是因为什么？因为我不爱你了。在他的认知里，我爱他是不可动摇的事实，就像水往低处流，就像太阳从东边升起，就像我会在任何时候为他退让、包容、忍耐。你别闹，我没有。你在气头上。陆航，我说一些你可能不爱听的话。我们结婚2年多，你回家吃饭的次数不超过30次，我每次做的菜大部分都进了垃圾桶。你妈打电话来，永远是教我怎么做人，不是做温清蕊，是做陆家媳妇。你的袜子永远扔在沙发上，你的衬衫我熨了2年。你知道我的生日是几号吗？11月19号。去年我生日那天，你出差；前年我生日那天，你陪客户打高尔夫。这些我都可以理解，毕竟你事业忙。但有些事情我理解不了。你和江曼，我不想听解释，因为从你在急诊室里叫我大度一点的那一刻起，我就已经不需要解释了。你从来不会为一个普通朋友这么说话，只有你在乎，你才会觉得别人对他好是应该的。这张照片不重要，协议你看一下，同意就签字，不同意我做法律程序，需要的话我手里的东西会一样一样拿出来。我一直没有太多个人物品放在这里，2年多了，我在这个家里的痕迹薄得像一张纸，撕掉了，墙上连印子都不留。你要去哪儿？回我自己的房子，40多平，一室一厅，没有精装修，但那是我自己的地方。文清月，你给我点时间。上辈子他从来没有慌张过，因为上辈子我从来没有离开过。1个星期后，如果你还没签字，我去法院起诉。我没有怪任何人，我只是希望每一个医生都能善待每一个病人。当晚视频播放量突破800万，然而江曼不知道，舆论场已经变了。协议我看了，不签。理由？温清社，我承认我有些事情做得不够好，但你说你不爱我了，我不信。这种话如果放在上辈子，我会心软，即便看到照片，我也会心软，因为我太爱这个人，爱到可以自欺欺人。信不信是你的事，签不签也是你的事。1个星期的期限不变。温清月，到期不签，法院见。他拒绝的越坚决，说明他越慌；他越慌，说明我的判断越准确。这段婚姻里，不是他不爱我，而是他习惯了我的存在。他习惯了回家有人做饭，习惯了衬衫有人熨，习惯了不管他做了什么，都有人包容。我就像空气，存在时没人珍惜，消失时才发觉窒息。但空气不会回头，至少这一次不会。喂，温医生，小柔，温医生，我被开除了，
我不知道他们怎么知道我联系过你。你现在哪里？先找个安全的地方。盛奎今天叫我去谈话，说我违反保密协议，让我明天交回工作证。你的手机有没有被查过？不确定，今天拍摄的时候我手机不在身边，等我回去发现它不在我放的位置。查手机开除，这是盛奎的作风，上辈子他也是这样处理意见者的，高效冷酷，不留余地。小柔，你先别慌，被开除的手续走了吗？书面通知有没有？还没有，他说明天给我。明天他给你什么，你都先拍下来，然后把你的劳动合同翻出来，看保密协议具体条款和违约金金额。可是他说我违反保密协议。你和我说的那些事不属于商业机密，如果他以保密协议为由辞退你，但你没有泄露商业秘密，他的辞退涉嫌违法解除良机关系。真的吗？真的。我帮你问律师，你先稳住，不要跟他们起冲突，不要签任何东西，不要在微信群里说任何话。你帮过我，我不会让你白帮。辣的，爽。温姐，你知道吗？陆恒给周主任打电话了，说什么？他说希望院里关心一下温医生的心理状况，他最近情绪不太稳定，做出了一些冲动的决定。不过周主任也很绝，他说陆先生，温大夫的心理状况我每天都能看到，他状态好得很，昨天还做了2台手术，台台漂亮。倒是您深夜给医院打这种电话，您的心理状况还好吗？周建国这个老头，平时看着不吭声，关键时刻倒是挺护犊子，情绪不稳定，冲动的决定。如果离婚这是在法庭上，他就可以用妻子因工作压力、情绪失控才提出离婚的说辞，来争取调解或者拖延。老陆家的人果然全是做生意的话术。温姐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他有他的路数，我有我的杀招。妈，习惯性的称呼，可现在听起来真扎嘴。阿恒跟我说了，你要离婚？是。为什么？感情破裂。具体呢？上辈子面对陈慧兰，我总是发怯，她不会大吵大闹，只会用一种你让我很失望的眼神看着你，直到你自己低头。我低了2年的头。婆婆，这是我和陆恒之间的事。你嫁给阿恒，就是陆家的人；你和阿恒之间的事，就是陆家的事。上辈子这套逻辑我照单全收。那我换个说法，陆恒和江曼的关系，您知道吗？他知道，原来他一直都知道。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阿恒跟江曼只是普通朋友，那天车祸是他路过碰到的。婆婆，我有照片，酒店大堂的合照，2个月前的。如果您非要说那是普通朋友关系，我建议您去酒店调取监控，看看他们2个进的是不是同一间房。清月，你知道离婚对你意味着什么吗？意味着自由。你一个人的工资能支撑你在这个城市活下去吗？我是主治医师，月薪加绩效足够生活。你母亲留给你的那套房子，采光差，隔音差，物业都换了3批，但是它是我自己的。你不愿意为阿焕留一点余地？婆婆，我为他留了很多余地。他结婚2年没回家吃过几顿饭，我留了余地。他忘了我的生日，我留了余地。他半夜出现在另一个女人的车祸现场，身上沾满他的血，冲进急诊室，抓着我的胳膊叫我救他，我也留了余地。我甚至还做了穿刺手术，保住了那个女人的命。这难道还不够余地吗？现在余地用完了。我会跟阿恒谈。您慢走。
你跟以前不一样了。当然不一样了，死过一次的人，怎么可能还跟从前一样？秦律师，刚收到对方律师联系，陆恒同意坐下来谈离婚条件了。但他有条件。什么条件？他要求你删除所有跟江曼有关的照片和录音，签保密协议，承诺离婚后不对外透露任何婚姻细节。作为交换呢？他同意签离婚协议，另外补偿你50万。 50万封口费，陆家年营业额好几个亿，拿50万来堵我的嘴，不够。那你说多少？我不要钱，那你要什么？我要他亲口承认他和江曼的关系，白纸黑字，然后签字离婚。这个条件他未必答应。他会的。为什么？他没有别的选择。因为如果他不答应，我手里的东西不止一张照片。作为律师，他知道有些话不该问。行，我转达。老城区夜景并不漂亮，但它是自由的。每一盏灯，每一缕烟，都跟陆恒没有关系。怎么啦？温姐，你看微博了没有？没有。怎么了？你绝对猜不到，陶志恒发文章了，在各大公众号上3000字。我的手术刀不挑人，很差，但我还真记仇。叶湾有准备失去了整个好医生，还会得到一个泥塑般的白眼。上辈子没有人替我说话，这一辈子我不是一个人在战斗。协议内容按照双方确认版本执行，财产各归各有。温医生不接受额外补偿，确认。附加声明中，陆先生承认与江曼之间存在不当关系。时间从当年3月开始。陆先生，这份声明的效力我知道。温清月，对不起。他的眼睛里确实有歉意，是真是假，也许真的，但要有些对不起，来得太晚。知道了，再见。温医生，现在心情怎么样？挺好的，没有任何不舍。不舍那套房子里的洗碗机，是真好用。温姐，这盆绿萝都快枯了，你还留着？他只是需要换个环境，和我一样。当年我跟他合作过一部戏，有一场吃饭群戏，他觉得我坐的位置挡了他的光，他助理直接让我换到角落去。我说导演安排的不好改，他就跟导演说我不配合工作。那天我被剧组罚了500块，500块相当于我当时半个月伙食费。像多米诺骨牌，推倒第一张的人不是我，我只是让大家看到那张牌是可以被推倒的。
丫头，老爷子今天出院啦。你可千万别让那些乱七八糟的事儿影响你干正事儿。不会的，正事我一件都不会落下。这双手救过很多人，上辈子也是，但上辈子我把最重要的一个人弄丢了，我自己。这辈子不会了。没有幸灾乐祸，也没有同情，只是与我无关了。温清月，你瘦了？没有吧？我最近一直在吃小龙虾。这不是他期待的回答，他期待我停下来，走到车窗边，跟他说2句话，也许带着怨气，也许带着不舍，至少证明我还在乎。路上小心啊。那一刻，陆恒终于意识到一件事，我是真的不爱他了，不是赌气的不爱，不是试探的不爱，而是那种你离开我的世界之后，我发现这个世界完整的刚刚好的不爱。温姐，副主任啦！我要发朋友圈。发什么发？低调。不行，必须高调。你知道你是多少年来最年轻的副主任吗？去忙你的。换了环境，阳光、水分、养分都充足，就活过来了。上辈子我在黑暗里走了很远很远，远到以为自己再也走不出来，远到闭上眼时，我唯一想的事是，如果能重来就好了。我的手术刀只救按规则该救的人，而我自己也终于成了那个值得被救的人。